1990年5月3日，记忆的褶皱里，阳光很好，世界依旧沧桑，却充满了活力。我的成长以此为节点，逐山远去。然而那时，我们都有着举轻若重的执着，根本没想过，这只是在用自己的不富有，证明彼此的贫瘠。我俩在大泡泡糖给你换，不换。一盒大辣卷，不换。哎，狗蛋，你别走！哎，你别走！你给我，包子，你还我，给我，给我。好不容易才得以炫耀的与众不同，怎么能轻易放弃？更何况，那是我们当初的全部生活和追求。洗手，你捅个卵呀！
我们年轻的目光经过现实沧桑的注视，留下滚烫的气息，回报苍凉的洗手一泥。回来了。嗯，饭怎么还没好呢？知道了，明儿我去趟城里，把钱给狗蛋他哥寄过去。快吃，别老看那玩意儿。你还吃不饱，再鼓这玩意儿，我给你撇出去，信不信？怎么样？这是我爸在城里给我买的鱼。谁选的破鱼？常富，你给我看看行吗？嗯，给你。我可不像狗蛋这么抠。狗蛋，想要鱼回家你妈自己买去。
玩那啥呀？陀螺转着玩呢。能叫我玩会吗？给，结果弄坏了。哎，转了。狗蛋，我给你换。哼，我让我爸在城里给我买。这是我哥给我留下的，现在也没有，城里也没有。有什么了不起的？我回家看我鱼去。狭窄的焦点成为被争夺的宝座，谁拥有一根仅有的小草，谁就是不毛之地的国王。那个吗？你哥那个比他们的都好呢。没有绳，借他们的呗，穿回家用了。啊、哦，他们不借我。那你听我，你爸，你爸同意我就给你买。又咋了？狗大爷买陀螺。买个屁！当咱家跟别人家一样啊。他哥在城里读书，光一年学费就8000，不行。狗大还小，没啥大事儿。那贵珠过年就毕业了，还得找工作，还要娶媳妇。小兔崽子，又糟蹋东西。我打死你，小兔崽子！哎哎，他爹！小兔崽子，我打死你！给我回来！这都成对的。对呀、啊、对呀、啊，我看不能卖。他陀螺都有了，还挺好的呢，就差个绳了。哎，狗蛋儿，仓库来买绳去了，等我买完绳，咱俩好好比比。哼，你比不过我，我这是大王。你看，这不都是为孩子们高兴吗？你还别说，我上货回来，再花一个绳短一块，要也卖不出去，这2块钱你拿去。2块钱。那不便宜啊。你想多少钱买啊？那我也不知道啊，我也不懂。你说，你说便宜点，他说。1.8块你拿走。1.5块吧，短这么些。你这人，你不让我说吗？1.5块，行吧，他说吧。
哎呀，我说不过你，要不你拿一对得了，那也不差几块钱。哎呀，我家真就差那几块钱。狗蛋，快谢叔。谢叔。谢啥谢？这都赔了，要不再买点别的？不买了，家里都有。走，狗蛋，走啊。喜悦安家落户，仿佛生命刚刚开始，甚至还能看见鲜艳的异象。你抻他干啥呀？我和长富再比一次，上次我就比输了，都因我的绳太短了。你抻抻就长了，你抻坏我可不给你买了。这几天我抻绳比以前强多了。崽子也不知道随谁，死劲。狗灰又输了。1990年5月10日，赤贫中的胜利。可我得承认，曾经印象深刻的得意，现在却像一条毒蛇，攀附在我的脊背。即使几十年的磨练，对付它，也毫无用武之地。这孩子一天到晚就知道玩。老子看见。妈，我也想去玩。玩啥呀玩？没听你爸说吗？来看家啊。这绳太短了。干啥去？我爸给我新买了风筝，就
去给你们喊声呢。狗蛋，狗蛋，狗蛋，你起来，妈去给你们喊声，听见没有啊？狗蛋，狗蛋，狗蛋。追去向，但问归途。